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的水母电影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香港恐怖片《小生怕怕》。小丽年轻貌美，但感情之路非常坎坷。她曾有过三任丈夫，第一任丈夫是个电影明星，结婚当天因车祸而亡；第二任丈夫是个黑帮老大，结婚当天因为太兴奋，被一只鸟飞进嘴里噎死了；第三任丈夫是个牧师，他生性胆小，在洞房当天被突然出现的两位前任的鬼魂吓死；三任丈夫借狠货死去，空给小丽留下大笔财富。失意的她找到算命先生指点迷津，没想到算命的却说她天生克夫命，让她积点阴德，不要再嫁人了。小丽郁郁寡欢，她死去的丈夫们看到后不忍小丽忍受空房的寂寞之苦，决心为她寻觅一个如意郎君。一番精心挑选后，他们看中了电台播音员水哥。水哥专门负责午夜鬼故事栏目，三鬼很喜欢他的节目，所以他们决定把水哥介绍给小丽。在三鬼的设计下，两人邂逅便一见钟情，但生性羞涩的水哥一直不敢表白，三鬼实在看不下去了，神助攻让两人更近了一步。这天小丽把水哥约到了家里，哪知水哥的好友小胖也跟了过来，眼看形势一片大好，却来个搅局的，气愤的丈夫们便施法吓跑了小胖。没了阻碍，两人迫不及待就要在一起，眼看大功告成，这时判官出现。原来有个小鬼知道小丽克夫，特意前来准备转世投胎。三鬼知道后，为了避免水哥重蹈覆辙，于是特意现身吓跑了水哥。哪知乱子越闹越大，伤心欲绝的小丽借酒消愁，并借着酒劲开车想要自杀，幸好三鬼赶到将她送进了医院。医院里小丽遇到了误以为自己喝了毒药特意前来洗胃的水哥，当看到自杀未遂的小丽，她心疼不已，于是决定找他重归于好。这时那个小鬼又找了过来，小鬼为了投胎，于是骗水哥说只要获得鬼王灵珠，便可化解小丽身上的克夫命。水哥不死心，决心直闯鬼王岛偷取灵珠。而另一边，三鬼偶然得知水哥天生命硬，和小丽简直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他们连忙赶去找水哥。三鬼找到小胖，得知水哥已经去了鬼王岛，于是便带着小胖去营救水哥。由于三鬼不能见阳光，小胖便把他们放进了雨伞里，可是半路小胖不慎遗失了雨伞，没办法，小胖只好孤身一人来到鬼王岛。这边水哥刚到岛上，却正好赶上了7月14，这一天正是鬼门关大开之日，岛上的众鬼举办了鬼节舞会，水哥稀里糊涂地闯了进去。另一边，小胖刚到岛上就碰到了鬼王的女儿小花，小花对他一见钟情，直接领他见了家长。舞会上众鬼纷纷起舞，水哥和小胖也趁机会合，准备趁乱逃跑。经过一段搞笑的追逐后，两人成功逃脱。小胖也告诉了水哥小丽三个鬼丈夫的事儿。水哥被三鬼感动，一番寻找，两人成功找回了那三把伞，自此他们成了好朋友。而水哥和小丽从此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好了，小水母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《小生怕怕》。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